Life is gonna be great. Can't you see I just radiate? Now I'm dusting off my wings. I'll go hovering high up there. Cause now I've shaken off the weight. I don't need it all. 我今天要去大概开车25分钟、30分钟外的地方玩水，对，就是要跑去那种自己到不了的地方，这是别人开车载一起去的活动。嗯，然后我发现我忘记买那个手机的防水套了，所以我不太确定我到时候到底能录下多少东西，怎么办呢？然后现在做的事情就是马上先上楼买一个防水套，虽然今天到不了，但未来总会有用到的时候。好像差不多要出门了，因为这边过去要走15分钟，我查完就过去。我应该早点买，可恶。出门。今天的太阳的大的程度真的很适合玩水啊！我觉得我一定会变黑很多。我不知道为什么在这里就懒得做防晒了，就是在台湾会坚持夏天就是要穿长袖长裤防晒，在这边我就呈现放弃的状态。听起来会有点太冒险了。目前都还没有落水，恭喜恭喜，不是恭喜我自己，就是我还很干。我现在没有防水套，哎，好可怕哦！我们这一群就是冒险泛滥的人。但拿着手机的问题就是我没办法滑。现在在回程的路上了，然后我刚才卡进树枝里面，下场就是刮伤了。但今天天气真的很棒，而且其实这个不太会掉进水里面。Oh my god！ OK， 好，我要来专心滑，不然我应该回去。但是很棒。好像可以耶，好，
Yolanda is ready. Okay. She's ready to get wet. 啊，我最后会跟着掉下去。不会啊，要不然你就这样下去。对，这样下去，跟我一样，虽然比较 low。哦，哎，好凉哦。对啊，很凉啊。很不错哎，我可以这样子游回去，我不介意。好。OK 啊！啊！Oh, it's good. Did you do this? Yeah. My hair got wet. Oh. No, I can't do it now. Anna, Joy, Joy, and Young Yolanda, MP Hanna, and Shiny, Shiny, Frank, Frank, Passionate Patrick, Emil, very tired, and I'm Zhou Ru, I'm from China, and you, I'm Ridiculous Zhou Ru. Now you have to start with a Z. See, I don't care about it. Why did you do that thing? That's okay, he thinks we're ridiculous. Yeah. What about you?把自己弄受伤的人，就是今天撞到椅子弄出来的，然后这是今天跑去撞树弄出来的。那里真的是一个很适合夏天去玩水的地方，就是其实太阳照的时候还蛮热，但是跳进水里面之后就不会热。然后觉得 SUP 比我想象中的容易稳定很多，就是基本上。好像不要在上面做奇怪的动作，我就不会掉下去。对，所以因为后来活动快结束了，然后觉得还掉不下去，有点玩不到水的遗憾，所以就是我们就自主跳水了。然后真的好凉啊，好喜欢。那也要不是因为就是一定要有车才能去，感觉真的超级适合假日就是去那边玩。对，就是这样啦。Good， 拜拜。